现在呢，来开这一架，对，感觉上是蛮漂亮，它整个是比较白色的飞机了。OK， 好。哦，蛮重的。机身就是这样，整个白色。这个飞机，所以这个是法国 Airframe 的一个飞机哈，OK， 所以你可以看到它非常的仔细，有没有？非常的仔细。这个飞机头呢，我就非常的喜欢哦，因为我觉得它的形状感觉比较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的。OK， 所以你看这些。都有哈，它都有这些很仔细的一些东西哈。然后这个就是它的引擎呢，它的引擎这个呢，它是会转的，它是会转的，这样子，然后它后面这边，然后这一个是它这个飞机的这个。像我们车牌这样子，它的飞机号码哦，飞机号码。然后这个如果上网，有一个website来 check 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飞机它的寿命啊，它是几时出厂啊，全部都可以看得到哦。然后这一个呢是，这个应该是放 luggage 的，或者是放东西的嘛哈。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。所以这个飞机机身呢都非常的漂亮。非常的漂亮哦，因为它轮胎，所以你看它这边都有做到非常一些小细节的东西啊。这个它小细节的东西哈，这个飞机是这样子的，基本上。是非常的好看，整个机身，这个是777，所以它的机身会比一些飞机会比较飞，可能这个是它设计的，所以我会很特别的喜欢这一架，它的飞机，它的身体是我非常喜欢的。OK， 看到 ，OK， 所以这是飞机的模型呢。这个是1:200的，感觉非常的好看，非常的好看。所以这个飞机呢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希望你们也会喜欢哦。我们下一个影片见。